新北市首创高龄照顾存本专案，今年教育局积极媒合学生世代志工，到各区银发据点进行服务学习，服务的内容则包括了义检、美发、按摩等等，而这些累积时数全部都捐赠存入志工银行，让更多银发长辈可以使用，获得更多的照顾。参与的学生志工们则表示，他们所获得的是更无价的人生经验。为了因应高龄社会来临，新北市在102年首创高龄照顾存本专案，鼓励民众担任世代志工，投入老人服务。今年教育局积极媒合学生世代志工，在各区银发据点进行服务学习。直到目前为止，参与的学校多达44所，学生志工有2000人次，累积学习时数达6000小时，一比例可兑换200小时的服务时数。而这些时数现在全部捐出，存入志工银行，让更多有需要的长辈可以使用，也让这份爱向外拓展。目前已经有2000位的学生参与了这个世代志工，那服务了2500多位的长辈，那整个服务时数今天已经高达6000小时哈，所以说这些学生很有爱心，把这个6000小时的服务时数本来是可以兑换自己使用，也可以作为这学校的一些需要的对象来做服务，可是他们愿意把它捐助做公益，把这样的大爱传出去，这也就是我们高龄照顾存本里面最重要的精神。我们的小朋友要服务学习之前呢，他先参加懂老的训练，了解老人家的需求，然后再透过实际的行动去服务跟照顾长者，长者的一个生活可以多一点的开心跟乐趣。这群参与服务的学生志工，大家依据自己的专长发挥，服务的内容相当多元，包括义检、美甲、按摩、量血压等等。马街专校学生林问珍就说，有时遇到长辈抗拒，就用亲切的态度让老人家们卸下心防。我干嘛要给你碰我的手指甲或者脚指甲，或者是我明明就已经没有牙齿，为什么还要教我洁牙之类的，对啊，然后就是要告诉他们说，没有牙齿，但是有假牙，假牙也要顾啊，对不对？对啊。对吧？然后美甲的部分就是说，有些像阿公阿妈，他们会说，男生的爷爷就会说，我干嘛要擦指甲油？然后我们就会说，没关系啊，擦透明的很漂亮，亮亮的。能够服务老人家，学生世代志工都表示很开心，就像跟自己的阿公阿妈相处一样。更重要的是，从中懂老敬老，了解待人处事，成了学生志工最无价的收获。很开心啊，我觉得去服务是服务，其实也不是来要食宿的，就是能把就是爱传到各个世界，不论是小孩年高龄长辈就是都很好啊，然后也是自己人生就是成长的经验吧，对，累积经验。新北市政府表示，透过了这次捐赠，激励学生世代志工的服务士气，带动了服务风气，也让长者可以感受到最温暖的关怀。记者杨邦友、张芳琪新北市采访报道。